告老还乡，父亲近些年仕途顺遂，正是一展抱负之时，为何突然要辞官还乡？两派相争，燕家落败，薛氏擅权，圣上对薛家有所忌惮，而咱们江家既不结党，也不掌兵权，所以这尚书之位才落到了我的头上。可也正因为如此，他们薛家才敢以你姐姐的缘故，对你出手。 父亲都知道了。张者，你奏折上所说之事，可属实？圣上，臣所禀，无一句事实。好一个无一句事实！定国公，薛府干的好事！圣上，臣与谢少师曾共领通州平乱一事，期间。 江尚书之女误被卷入此事，被迫与臣深入敌营。此一事本是义举，可国公之女滥用信武卫职权，将此事编造以污言秽语，于京中酒肆瓦舍之处广为流传。其意便在于败坏江氏之名。臣走访京中数日，人证物证俱全。说，是何人指使？ 这些字都是小姐写的，是小姐让我给他们送过去的，不关我的事啊，大人。还有谁参与？说。小姐还让新武卫去威逼利诱他们的家人，我只是奉命行事，真的不关我的事啊，大人。还请圣上裁断。圣上明鉴，此事因涉及女子名节，臣。 曾与通州案件相关之人协定，不可对外提起。江姑娘深明大义，为国事险些命丧通州，为保家生更是不图恩赏。此等忠义，巾帼不让须眉。万不该蒙受流言之祸啊！定国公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圣上，此事老臣绝不知情，其中必有不实之处。 还请圣上，奏折上写的清清楚楚，<我>一举一动皆是心无畏所为。你还在狡辩，国公，王妃遴选，既是家事，亦是国事，理应由圣上裁断。薛氏女，如若真的德才兼备，自会当选。国公又何苦如此呢？圣上，国公所言，无非是爱女心切，还请圣上息怒。 好一个爱女心切！朕看，国公是把国事当成自家私事，把新武卫当成薛氏家奴了吧？圣上，老臣绝无此意，还请究竟何意？一查便知。现为张遮，朕令你二人前往新武卫衙门，彻查江尚书所参三年前的旧案，还有通州军营失窃一案，一并详实查证。 朕倒要看看，这新五位之中究竟还有多深的水。臣遵旨。遵旨你个混账东西，你居然敢瞒着哀家做出这样的事儿来，你还让人抓了把柄，请姑母明鉴，此事与双儿无关、哎。姑母，跟你无关。 你是哀家一手调教出来的，哀家能不知道你的手段？哀家三番五次的告诫过你，在选妃之前，断不可再审出任何差错。那江雪会是什么东西，值得你这样自降身份吗？哀家就是这样教你的。姑母息怒，我我也是担心殿下，害怕他被人蛊惑了心智，在选妃时闹出难堪。还请姑母看在薛家的情分上，再给舒儿一次机会。情分。 哀家将你自幼带在身边教养，为的就是薛家。你呢，几次三番的做出如此愚蠢的行为。上次玉如意案，哀家就告诫过你，做事务必谨慎，不可留下端倪。你这次居然让张哲当庭揭穿了你的下作行为，你把新武卫、你爹、哀家都拖入了如此的下场，你让哀家如何给你留情分？ 姑母，姑母，双儿不是有意的。姑母，你滚！姑母，姑母，姑母，双儿不是有意的。姑母，姑母，双儿不是有意的。姑母，姑母。娘娘，犯不着拿别人的错处同自己过不去，您凤体要紧呢。 否，真的是哀家看错了人。啊、老爷，混账东西，让我薛家陷入如此尴尬的境地，你看看你养的好女儿。